第四十八集，诸葛装神。东吴孙权得知诸葛亮大破魏军后，便和群臣商议是否要趁机伐魏。谋臣张昭劝他先称帝再伐魏，孙权听从了他的建议，在东吴称帝。真没想到，刘禅居然派人送了贺礼来祝贺朕称帝。朕本以为他会翻脸，宣布朕为叛逆呢。您高看他了，刘禅的脑袋可没那么灵活。这肯定是诸葛亮的主意，想让我们出兵引开司马懿，他就可以出兵岐山直下长安了。陛下真是英明。那你说我们该出兵吗？我们先虚张声势，等他们两败俱伤时，我们再趁虚而入，夺取中原，正合朕意。孙权已答应派陆逊率兵北上，这样我们就可以趁他们牵制司马懿时再出岐山进取长安。末将以为不拿下陈仓贸然东进太危险了。说得对，我刚得到可靠情报，镇守陈仓的郝昭已经病危。我给你们三天时间准备，带兵五千攻取陈仓，出发前你们不必来向我辞行。是。谁也别惊动，马上跟我去关兴营寨。是。将军，小的从蜀营打探到，姜维、魏延三天后来攻取陈仓。将军啊，城里四处是火，蜀军攻进来了。啊，将军，将军死了。啊，姜维和魏延按照诸葛亮的指示，三天后才率领人马前往陈仓。我先来了一步。丞相为何这么快就拿下了陈仓？我命令你们三天后出兵是为了迷惑魏军，当天晚上我就随关兴从小路赶到陈仓，出其不意地拿下了陈仓城。丞相这是神奇妙算呐。你们马上去攻取散关，不然等张合的援军到了就难办了。是。快快，总算赶在他们前头了。张合见我们拿下散关，必然后撤，到时候我们出兵追击，定能大获全胜。我们来晚了一步。撤！撤！陛下，陈仓丢失，郝昭病亡，诸葛亮又出了岐山，嗯，还夺取了散关。那，陛下，东吴孙权称帝，吴蜀结成同盟，陆逊正在武昌训练兵马，准备入侵我境。大将军曹真还没有康复？没有，
还躺在床上。马上传司马懿进宫。传司马懿上殿。陛下，你可知眼下的情形？臣知道了，臣以为眼下主要防蜀，不必防吴。哦，这是为什么？臣以为东吴想坐官成败，从中渔利，所以只是虚张声势。这真是高见呐、啊！好，朕现在就委任你为大都督，总领陇西各路兵马。谢陛下。诸葛亮攻占陈仓和散关后，率领大军再出祁山，准备实现他攻取长安的战略目标。丞相，司马懿被任命为魏军大都督，已经抵达长安。司马懿来了，说明陆逊只是虚张声势，并没有北上。丞相，他这是想让我们和司马懿争斗，从中渔利。我要是他也会这样做。现在我们还是面对现实，准备和司马懿过招吧。对相张合，参见大都督。别这么说，将军败在诸葛亮手里并不丢人啊。现在我任命你为先锋，率兵前往岐山，在渭水以南下寨。啊，都督。是。郭淮将军，有陇西各郡的消息吗？各郡都有报告，说他们安然无事，只有武都阴平还没有消息。这说明武都阴平都被蜀军围住了。我马上差人向诸葛亮去挑战，来迷惑他。你和孙将军引兵抄小路去救武都阴平，只要你们出现在蜀军的后面，到那时他们就会不战自乱。遵命。孙将军、你看司马都督和诸葛亮相比，谁更高明啊？还是诸葛亮高明些。我看不见得，这次分兵救武都和阴平的计策，就足以显出司马都督的过人之处啊。报，蜀军已经攻占武都和阴平。哦、啊，你看怎么办？能怎么办？撤啊。哦，司马懿每天叫人到我寨前挑战，我就料到他会派人来偷袭我军后方啊。这不是你们的错，哎，我还是没有算计过诸葛亮。你们现在去把守雍梅二城，不要出战，我自有破敌之策。遵命。张合将军，诸葛亮现在得到了武都和阴平，是不是会去那里安抚百姓？肯定会的。我也这样认为。趁他们正在得意，今晚你就和戴将军各抄小路，前去岐山劫营。是。
准备，快撤！张和，你想趁我安抚百姓之机前来劫我营寨，我早料到司马懿会这么做。现在你们已经无路可走，还是投降吧。山野村夫，你敢小看我？嗨！圈里，张合真是永不可挡，若不除掉他，必将成为我军的拦路虎。大都督，蜀军一大早就在寨门前叫阵呢。严令各部坚守不出，违令者斩。遵命。司马懿几次受挫后，采取了坚守不出的战略，诸葛亮无奈，只得引兵退回汉中。第二年麦黍前夕，诸葛亮再一次率领大军兵出祁山。报告丞相，陇上的小麦再过三五天就可以开镰收割了。传令各部前往陇上西侧20里扎营。遵命。诸葛亮军中缺粮，这次他一定是冲着陇上的小麦而来。各部马上出发，占据要道，严防蜀军抢割小麦。遵命。丞相，司马懿已派兵占据了道口。看来司马懿已经料到我是来抢割小麦的。说，是谁在外面击鼓鸣号？诸葛亮，他在一群鬼怪的护卫下前来挑战。鬼怪？是，我绝对没看错。带2000人马去把诸葛亮连人带车给我抓来。是。传令各部，没有我的命令不许轻举妄动。是。不能再追了，里面肯定有埋伏，我们不能去送死啊。那我们怎么向大都督交代啊？哎呀，我有办法。你们为何不追啊？诸葛亮看似走得很慢，可是我们怎么追也追不上，一进林子他就消失不见了。难道诸葛亮真有鬼神相助他不成？对，肯定有鬼神相助。
都督，你看啊！这大都督这里也有诸葛亮。哎呀！一定是神仙的军队，快撤！何撤？大都督，看这边，这条小路通往陇上。大都督。咱们见到的那四个诸葛亮只有第一个是真的，其余三个和那些鬼怪全都是叫人假扮的。哦，诸葛亮肯定是为了抢割小麦装神扮鬼来吓唬我们。哎呀，传令各部速去龙上。是。哎呀，诸葛亮有了这些麦子做军粮，就不会后撤了。我们有了这批军粮，就不怕司马懿坚守不出了。下一步该他为军粮发愁了。丞相，这是成都李严的告急文书，他说东吴和魏秘密结盟，准备兴兵寇川。报告大都督，鲁城里的军旗比之前多了一倍，城里还在冒烟。这一定是诸葛村夫在用旗帜和烟雾迷惑我们，此时城中空无一人。难道诸葛亮撤军了？他们还未走远，让我去追。将军性子太急，还是换别人去追为好。我是先锋，现在正是用人之际，都督怎能不让我去啊？蜀军退兵，定会在险阻之地设有埋伏，将军要加倍小心。请都督放心。前面可有埋伏？是。将军，没有伏兵，只有蜀军扔掉的盔甲和兵器。追！不好，中计了。